这是我第371次被野狗欺负。我叫白板，从小我就被妈妈抛弃，流浪已经是我生命的全部。我曾试着去做群演，不仅解决不了温饱，而且得罪了其他狗群演。不打不相识，狗群演听了我的遭遇后，给我介绍了一份不错的全职工作。从此，命运的齿轮开始转动。起初只是为了解决温饱，但如今我是全公司的优秀员工，据说我的成绩得到董事长的认可，过2天要来公司视察。妈妈，那只猫跟我长得好像呀。是有点，我帮你调查调查。可能是我流浪太久的原因，家人已经从我脑海里删除。怎么会呢？没几天，董事长女儿约我吃饭，跟我讲了这件事。我是你失散多年的妹妹。不可能，我从小流浪到大，怎么会有一个妹妹？真的，我已经做了 DNA 检测，证明我们就是亲兄妹。我还是坚持做好我本职工作吧。没问题，如果你有什么需要的话，家里的钱你随便花。最终，我还是接受了这个事实，搬进了大房子。不过，我还是更喜欢去户外看看，会老朋友。